大家好，我是梁医生。打鼾呢，有可能会引起高血压、冠心病、心律失常、心衰，甚至严重点还会出现像脑卒中，也就是我们俗称的中风、半身不遂这样的问题。那你一听你说坏了，我也打鼾，我有没有可能也会出现这么多严重的疾病呢？那其实呢，我们现在还专门为了这个疾病形成了一个病名，叫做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如果你的打鼾是属于这个疾病的话，是真的可能会引起这么多疾病的。如果你有这样的疾病也真的有可能是和打鼾有关的。那你说是不是所有的打鼾都是这个病啊？那并不是。你仔细听，看看你或者你周围的人到底是不是这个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首先第一个典型症状就是打鼾了。几乎所有的有这个病的人都会打鼾，但是他打鼾和别人不一样，那他一定会出现打鼾停一段时间，再深深的吸一口气，再打鼾的这样的情况，就这样呼，没声音了，过了一会儿深吸了一口气，再继续打。如果说你发现你自己的打鼾或者周围人的打鼾有这样的一个典型的表现，打鼾、气流停止、喘气、再打鼾，如果有这些典型表现，非常有可能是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那第二个典型表现呢，就是睡眠呼吸暂停。什么意思呢？你仔细听一下这个人他在睡眠的时候会出现呼吸的短暂停止，短的话10秒钟，呼吸呢突然停了，停10秒钟再继续呼吸。长的人有可能会达到2分钟。我们来想一想如果说你1-2分钟内不呼吸，那你身体的血氧饱和度就会严重的下降，你血液中的二氧化碳会增高，就会导致高碳酸血症。那出现了这样的问题，你想想你的脑部的供氧出问题了，那你心脏的供氧出问题了，你全身的脏器就会导致各种各样的影响，就会出现刚才讲到的，比如说难治性的高血压的问题，导致这种记忆力障碍的问题，出现这种脑卒中的问题，出现心脏出现各种各样的问题。所以说为什么说这个睡眠呼吸暂停会引起各种各样的疾病呢？就来源于此，会导致你的低通气，氧气进不去，血氧饱和度下降，血中的碳酸的浓度一增高，就会引起各种各样的继发疾病了。所以说如果你有这个典型的呼吸暂停的这样的问题的话，就要小心，非常有可能是这个疾病了。还有会出现夜间憋醒。你想想那么长时间的不通气不呼吸，它有可能会一下就憋醒了，有可能憋醒的时候会出现胸闷心慌有点像这种冠心病心绞痛发作的这些表现，有憋闷感。醒了之后顺畅的呼吸，就没事了。那还会出现像夜尿增多，尤其老人有这个疾病的话，夜尿会特别多。还有就是睡觉特别不安稳，翻来覆去，光在甚至手舞足蹈的这些表现。还有就是出现一些睡眠的一些异常，比如说像这种呓语幻听还有做噩梦这些表现，那有可能就是有这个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是有关的。那除了晚上之外，那白天还会有什么样的表现呢？那首先第一点，在白天就是会嗜睡。你想想你晚上这种的睡眠的质量，你白天能不困吗？尤其是因为晚上呼吸睡眠暂停了之后，这个脑部缺氧，就会导致你白天总是困。那比如说在干活的时候在工作的时候，学习的时候，总是忍不住打盹，严重点和别人说着话就这样就想睡觉，就一下就想睡过去了。那如果说你有这种严重的这种嗜睡的问题，那要小心，有可能是晚上有这种呼吸睡眠暂停的问题。那第二个就是记忆力障碍了，就会出现这个记忆力严重的下降，总是记不住事儿，甚至还会导致这个老年痴呆的加重。那么说记忆力特别的减退，还会出现上述的表现，就要小心。还有会出现像疲倦乏力头痛头晕这些表现，感觉白天特别的乏累，一点精神都没有。你想晚上这种低氧的这种状态，低血氧的状态，就会导致白天就是乏力的特别严重。那还会出现经常的一阵的这种头痛头晕，还会出现什么呢？会出现性功能的下降。很多尤其是这种打鼾的男性，尤其这种有这种呼吸睡眠暂停综合征的男性，性功能会下降的比较严重。甚至还会出现性格改变，比如说容易烦躁、焦虑、脾气急躁这样的问题。那什么原因引起这个疾病呢？我们分为就是中枢性，还有这种阻塞性的。中枢性的话和这个中枢有关，但是比较少，10%左右。大部分的人都是阻塞性的。那阻塞什么呢？阻塞气道。那哪个地方？
鼻咽喉。首先鼻部的话，比如说鼻中膈偏曲、鼻甲的肥厚，比如说呢有这种鼻部的肿瘤啊、鼻部的息肉啊，有这种肥厚性鼻炎啊，就是鼻子不通气，阻塞了气道，它呢就用嘴来呼吸，就会特别容易导致这个问题。那第二个呢就是我们的咽部的问题，比如说呢像这种悬雍垂的肥大啊，比如说呢咽后壁的肥厚啊，比如说呢还有呢扁桃体的肥大，有这种慢性咽炎的人，那身体特别肥胖的人就特别容易会出现的咽部出现的阻塞气道，就会出现的这个睡眠呼吸暂停了。还有呢，像舌体肥大、舌根后坠、下颌后缩，还有呢下颌功能紊乱，还有呢腺样体肥大，小孩比较常见的，都会导致这个打鼾的问题，因为它核心是阻塞气道了嘛。那我们呢最后来讲最关键的打鼾问题该怎么治呢？那首先呢，第一个最重要的就是控制体重。那你会发现呢，像这种体重比较胖的人，他出现的这个睡眠呼吸暂停的几率是非常高的。还有呢，就是女性，正常来说男性要比女性是要多的，但是呢，女性一过了更年期，一绝经之后出现的睡眠呼吸暂停的几率就会变得比较大了。那如果说你发现还会伴有这个体重比较胖的情况，那我们呢通过饮食、药物，甚至严重点通过手术的方式，我们呢达到一个比较好的减重的效果。尤其是你看哪里胖不光身体胖，脖子这个地方也特别的胖，特别的粗，像这样的人呢特别容易会出现这样的问题，一定首先要减体重。那第二点呢，就是我们改变一些睡觉的一些姿势，比如说我们尽量侧躺，还有呢看有条件的话可以抬高这个床头，都有比较好的来去帮助解决这样的问题的效果。那第三点呢，就是我们一定要戒烟酒，戒除一些不好的习惯。那第二个就是针对疾病了，比如说呢，像甲状腺功能减退，有可能呢会引起这个睡眠呼吸暂停，我们要去积极的治疗这个疾病。第二个呢，鼻部疾病，比如说刚才讲到的各种各样的鼻炎鼻中膈偏曲鼻部的这种阻塞，我们要去治疗它。第三个呢，就是咽部了。那比如说呢，像这种腺样体肥大扁桃体肥厚还有呢这种慢性咽炎各种咽部的疾病，我们呢去针对咽炎来去进行治疗。那比如说像咽炎，我以前呢也讲过咽炎怎样用药，怎样治疗，大家也去可以翻看以前讲过的这样的视频内容。那根据呢病因，看看有没有疾病，我们来进行一个这种比较好的治疗。但是呢，还有很多人说我就是没有这些疾病，我照样还是打鼾，那该怎么办呢？那我们就要去用到一些专业针对的一些这种方式了。那首先呢，就是俗称叫止鼾呼吸机，那这个呢叫做无创的气道正压的这种通气治疗。那最常见的，首先第一个就是戴在鼻子上的，第二个呢就是像一个这种氧气面罩一样 ，ICU 里面放的那个呢，把鼻和嘴全部罩过来的。那么它呢通过呢这种机器的去通气，保证呢我们不会出现的这种睡眠呼吸暂停的这样的问题。但是呢它有问题，首先第一个机器也比较贵，第二个的话，核心是很多人说戴上我睡不着觉，也有这样的问题。但是呢这种通常针对于这种中重度，就是已经非常严重了，已经严重影响到就是晚上睡觉总是噩梦，总是憋醒，白天一点精神没有，记忆力减退，总是嗜睡。对于这种比较严重的疾病的人是需要去用到这样的机器的，建议是要用不用的话，你这个问题更严重那第二种情况，你说我实在是觉得没那么严重的话，那还可以去用一个口腔矫正器，这个呢也可以比较容易能找到。它呢主要是把我们的下颌呢让它往前去矫正我们下颌还有咽部的一些这种结构，让我们的这个呼气更加顺畅。也可以去试一试口腔矫正器，看看效果怎么样。那除了这些方法之外呢，那还有药物有没有专门治疗打鼾的药物呢？倒是也有，叫做红草止鼾。但是呢这个药到底效果好不好，只能是试一试唯一中成药就这一个，西药的话暂时没有，但是的话效果好不好也只能是试一试了，不一定是对所有的人都管用的。那最后呢，实在没办法的话只能手术，但是手术的话还是针对于说确实是有这种东西在阻塞，并且呢确实这个阻塞呢通过手术去了之后能好的人不是所有的人都可以手术的，这个只能去医院里面进行的具体的去诊疗才能知道。所以说听完这个视频你一定得去观察一下你自己或者是周围的家人朋友有打鼾的这样的情况看看他有没有这种睡眠呼吸暂停的问题，突然呢呼吸停止了，突然呢打鼾的时候停了一段时间，一个深吸气。如果有这些典型的表现，一定要让他呢提高警惕，我们要积极治疗，要减肥。如果是有鼻部问题咽部问题，一定要积极的治疗鼻炎，治疗咽炎，治疗甲状腺的问题，要戒烟
戒酒，那改变睡觉的姿势，甚至呢去用到这种止鼾呼吸机啊，或者用到这种矫正我们下颌的这样的一些方式。我们通过呢这些积极的治疗，千万别把它当做一个小问题啊，尤其是中重度的这个睡眠呼吸暂停，对于健康影响非常非常的严重哈。我们通过呢一系列的这种治疗手段，就能让你的身体啊达到一个比较好的状态，去调整啊这个睡眠呼吸暂停的问题了。好，本期课程到此结束，更多健康知识请关注我。